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是草泥捏汉堡，今天为大家带来搞笑的欧美蛮幸福森家第19季第6集。这天，两家人一起在外野餐，突然，辛巴发现小新身上有支蜜蜂，为了女儿的安全，辛巴小心翼翼地告诉她该怎么做，不要她自己一顿骚操作，将自己给坑了进去。马蜂窝往头上一戴，餐巾往身上一裹，活像一个超大版辛巴。这时，眼镜爸让大家保持安静，说自己和眼镜妈有个大消息要宣布。还没等他把话说完，小新迫不及待开口了：“你们是失散多年亲兄妹，或是同父异母，还是孪生兄妹？”爷妈实在听不下去了，直接打断了小新，说他们俩要复婚了，这是个好消息啊！大家都纷纷送上自己的祝福。眼仔终于又重新拥有了完整的家庭，一家人幸福的彼此相拥。很快就到了眼镜夫妇举办婚礼的日子，辛巴却不知道该选哪一条领带出席。辛妈向他建议挑一个能搭配他眼睛颜色的领带。闻此，辛巴顺口就问：“那是什么颜色？”这一问可惹了大麻烦。你不知道我眼睛什么颜色？我当然知道了。那你说是什么颜色？辛巴遮住眼睛，等待辛巴的答案，这可把辛巴给难住了。他平时从来没有注意别人眼睛的颜色，都是通过肤色来判断。不料这次辛巴不打算轻易放过他，宁愿在房子里磕磕碰碰，也要遮住自己的眼睛。婚礼开始，辛巴很惊讶眼镜妈竟然穿的白婚纱，看来他将以前的经历都清零了。正打算为此和妻子达成默契，谁知辛巴并不买账。你倒是擅长看别人衣服颜色，却不知道天天给你做饭的人的眼睛的颜色。接着就是牧师宣读结婚誓言，虽然他们的婚姻磕磕绊绊，但好在最终两人还是在一起。婚礼过后，两人就去度蜜月了，儿子嘛就留给辛普森家帮忙照顾了。眼镜妈怕儿子吃不惯，还给他准备了分量充足的便当。晚上睡觉之前，辛巴还贴心给了两个小家伙讲起了故事。眼仔现在幸福感爆棚，爸爸和妈妈重新在一起了，他从此又可以快乐每一天了。另一边，复婚周的眼镜夫妇如今就像是新婚似的恩恩爱爱，如胶似漆。眼镜爸握住妻子打算开门的手，亲密的抱起了她，表示要名正言顺的开启这段婚姻。不料海上颠簸，眼镜爸抱住眼镜妈不断后退，最终竟然从轮船上掉了下去。两人漂浮在一望无际的大海上，茫然无措看着轮船越开越远。小新眼镜仔正在院里玩耍，突然小新发现一个动物的洞穴，俩男孩对他通向哪里产生了好奇，于是将水灌进了洞口，然后水就从女孩们的餐布下冲了出来，水柱包裹着的还有数不清的狼蛛。新小妹被这幅场景吓得惊声尖叫，而恶作剧得逞，两男孩乐得捧腹大笑。眼镜仔觉得这是自己玩的最爽的一周，就连爸妈是否回来他也不在乎了。此时一辆白色车正缓缓驶向春年镇，在辛普森家的门前他停了下来，接着屋内响起了门铃声。眼仔打开门，看到两位军人，他们告诉他的父母在海上失踪了。眼仔在一瞬间就失去了笑容，他觉得这是自己的错，是自己说不在乎他们会不会回来，结果就一语成谶了。此时小新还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，拿着水管就兴冲冲去喷眼镜仔，得知他的父母可能过世了，小新也不敢再继续闹腾了。眼镜仔有些不甘心，询问他们失踪能否再被找到。军人表示他们会尽力的，但大海捞针，眼镜仔爸妈生还的可能性很渺茫。辛爸辛妈都来安慰这个可怜的小家伙，表示一定会找到的，还让他在此之前就一直在这里住下。又是一天清晨，为了安慰失去双亲的眼镜仔，辛爸也努力的关心他，要不要喝点海洋之心振作一下？哦，不是，船长麦片怎么样？七大洋食品调料，海中鸡金枪鱼，这一顿骚操作整的辛妈都受不了了。会不会说话？不会就别说了。然后就把辛爸赶去了老毛子酒吧了。辛妈决定做件事情，让小家伙振奋起来。眼镜仔深感绝望，比如说参加葬礼嘛。辛妈忙制止了他，安慰说希望总是有的，但马上军人就探了个头，告诉眼镜仔他们已经停止了搜救工作。为了安慰好兄弟，小新故意在游戏里输给他，但依然没能让眼镜仔高兴。生活已经够苦了，为什么还要打打杀杀呢？小新也感受到眼镜仔低气压，还将自己的奶瓶给他喝。眼镜仔觉得确实需要补充一些能量，不料喝奶样子让他清醒了过来。为什么要当一个巨婴呢？大男孩就应该揭开奶嘴，大口大口的喝。眼镜仔意识到自己再也不能装可怜了，因为现在只剩下自己一个人了，他要成为一个真正的男子汉。为了得知辛巴的眼睛到底是什么颜色，辛巴在家里翻箱倒柜，好不容易找到了结婚纪念册，没想到上面居然上了锁。老婆，结婚相册密码是什么？我们的结婚日期。辛巴放弃了，生活真是处处是难题。一天，孩子们在学校玩弹珠，小胖子猛地一拍，让马丁的滚到独狼那里去了。隐藏在阴影处沉默不语的男孩其实就是眼镜仔。小妹有些惊讶，他仿佛不是自己记忆中的样子。小新跑到了众人面前，告诉他们自己的朋友有些苦闷，希望大家都能够对他额外友善一点。小胖子倒是不管这些，上前就说：“废物，你妈妈给你打电话了。”眼仔没有生气，只是平静地说：“总有一天你会比我更害怕听到这些话。”他没有丝毫畏惧，反而一步
步步逼近了小胖子，继续啊，揍我啊，说不定还能感觉到一点痛处。然而往常揍人姿势摆好，小胖子却下不去手了。小梅走到眼镜仔面前，牵起他的手，那是我见过你最勇敢的举动。眼镜仔语气淡淡的，我一直都好希望你能握住我的手，可真的实现了，却麻木的没有任何感觉。虽然如此，小梅却对这样的眼镜仔格外着迷。小胖子转而嘲笑小新，看来你现在不是学校里最酷的小孩了。他的话在午餐的时候得到了印证，大家都围在眼镜仔的身边，可是小新却无人陪伴，即使糊涂蛋也说他是在丢人现眼。校车到站了，同学们还对眼镜仔依依不舍，都表示如有需要自己愿意帮助，但眼镜仔拒绝了，他现在不想再依靠别人了。小新见好朋友如此受欢迎，很不甘心在同学们面前表演了段街舞，结果就只是在自取其辱而已。新妈还是心疼儿子的，愿意陪他跳街舞，可是小新胸中的郁闷还是无法排解。看眼镜仔的人气遥遥领先，小新觉得照这势头下去可不行，要是能够让他重新回到快乐时光，也许自己就能够重新变酷了。他想到要是有家里人来关心照顾，或许眼镜仔就能高兴起来。小新在记忆里仔细搜索，想到每年圣诞节眼镜仔都会收到来自加州丹麦奶油曲奇，那个地方有他最喜欢的叔叔。事不宜迟，小新马上拨通那里的电话。接机的那天，小新亲自去机场，在他的印象中，眼镜仔最喜欢的叔叔应该和他本人一样是个书呆子，不料这人完全出乎小新的预料。扎克叔是个非常酷的男人，而且还非常看不惯软弱的书呆子。小新惊呆了，直接问人家是否愿意当自己的叔叔。当眼镜仔见到扎克叔叔的时候，并没有马上扑过去寻求安慰，反而是一脸冷淡，表示已经学会照顾自己了。扎克叔叔了然，他知道侄子的自立成熟，而且已经完全脱离了荷兰味儿，成为了一个真正丹麦人，但他还是觉得他应该抱抱自己的叔叔。见眼镜仔还是有些不愿意，扎克叔将他强拉到身边，并向他保证他以后再也不会孤独了。眼镜仔终于卸下防备，抱住了叔叔。小新觉得万事大吉，自己又是个酷盖了，但没想到人们为这个拥抱感动的泣不成声，反而让眼镜仔的人气更高了。小胖子表示要当他的守护者。这天，辛巴在家里打扫庭院，他很苦恼，到现在也想不起辛巴眼睛的颜色，棕色不是，橙色不是。老辛普森听到儿子纠结絮絮叨叨，忍不住哈哈大笑。你以前不是对老婆了如指掌的吗？甚至还专门给他写了首歌。老辛普森这么一说，辛巴想起来了，确实有这么一首歌，就是竹爬。辛巴唱了起来：我深爱的女孩有着漂亮的头发，蓝色秀发常常垂下，我深爱的女孩有着美丽的双眼，快乐时神采闪现，悲伤时隐隐惹人怜。她双眼胜过天下宝石，动人的，纯洁的。是什么来着？辛巴感觉后面歌词已经走到嘴边了，可就是怎么也想不起来。他扔掉了竹耙，觉得老婆再也不会爱自己了。谁知辛巴一脸感动，他都忘记还有这么一首专门为自己而做的歌。当着辛巴的面，他摘下了墨镜，露出了那双真紫色的眼睛。辛巴想起来了，这他们第一次接吻时所在的池塘边那排猫柳的颜色。这对夫妻总算是又和好了。在扎克叔叔的带领下，眼镜仔上天入地，还学会了开飞机。现在他已经一扫当初的阴霾。小新在房间里看到他们如此开心，心里有些不是滋味。他跑去询问妹妹，为什么眼镜仔越开心，自己反而越难过。新小妹解答他的困惑：你再担心眼镜仔以后就不需要你了，爱都是自私的。刚开始小新还不愿意承认，但很快他又撑不住了。他承认自己确实很爱眼镜仔。一天，校长召开了全体师生大会，他告诉大家，本校最酷学生眼镜仔要离开学校了。他和他那个同样很酷叔叔要去乘坐热气球，永远的回到索尔旺去了。眼镜仔表示，此行充满了艰辛和困难，但总还是强过学校体育课，这逗得同学们哈哈大笑。体育老师却不服气，在现实之前，攀绳技能可是事关生死。话音刚落，眼镜仔就拔掉了绳索，再见了旧生活。看热气球腾腾升起，小新快步追了上去，别走，你是我最好的朋友。我不能不走，那我和你一起。说着，小新又沿着绳索往上爬着。到达热气球后，两好朋友终于又在一起了。远处的小岛上，眼镜爸、眼镜妈在此处生活，他们已经做好了一个滑翔伞，若是能赶得上信分，他们明早就能到达佛罗里达礁岛群。不料刚还没冲出去，就看见自己的儿子。接着，滑翔伞撞到了热气球，所有人的交通工具都毁灭了。只有眼镜仔很高兴，因为爸爸妈妈都还活着，他再也不用学会自立了。但眼镜爸不是很乐观，他们现在都被困在了岛上。萨克叔叔表示不用担心，他已经用无线电呼叫救援船，当然船们都是勇敢的丹麦人。这句话让眼镜爸有些不满，应该是娘娘腔的丹麦人。然后两个人就这样扭作了一团。人总在一瞬间被迫长大，或许是在空荡荡的房间忍不住想家，或许是在生病之后强撑自己去医院，又或是被灯火阑珊大楼包围，身处无边繁华，却没有一盏灯，一扇门是为你而留。得知父母可能已经不在
在了，几乎在一瞬间，印在的心理防线全面崩溃。他不再是个无忧无虑的男孩，而是必须对自己人生负责的独立个体。相比之下，家庭和睦，亲人尚在小心，整天都活得不知天高地厚，还十分艳羡银仔拥有的人气。透过他，似乎能看到小时候渴望长大自己，总觉成年人不受约束，他们的世界光鲜亮丽，光怪陆离，却不知道他们为此付出了多么沉重的代价。虽然如此，他们也没有终日愁眉苦脸，就像是后来走出阴霾的眼镜仔。长大是每个人都不可避免事实，得知世界残忍的另一面，却依然义无反顾地热爱它，或许就是对生命最大的意义，最热烈的温柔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小伙伴别忘点赞、评论、关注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